但是在做饭的时候，因为我要做饭，那到底是做还是不做？跟刚刚一样，做你还是要做，只是我们怀着动机是要超度他的，看见吗？我们是要超度他的，不是要吃他的，所以他是别人必须吃他，那是，但是问题你已经相信佛的力量把他先超度了，这样，但是这个本来就是如此，因为身为女人做人太太，这个就是他的痛因缘嘛，你才会知道世间的苦在哪里，啊，所以，但是话又讲回来是。百千万亿只就这几只比较有福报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帮他助念了，你帮他回向，所以就跟他结了一个善缘。所以我想就保持这种，我现在讲的是平静的心，不要烦恼的去对他生起慈悲。但是因缘上我们接受，就像我做个比喻好了，今天你就算你出家了，突然来天被强奸了，这也是因缘啊，是吧？这也是因缘，你还是平静来吧，让你解脱，了解吗？这个如果那个时候你起的嗔恨心、怨恨深，然后又被杀了，那时候你就下地狱了。但是如果你用维摩诘居士的心说啊，你跟我睡，你跟我做这个事情，愿你接触我得解脱，因为你平静跟爱，这个就是佛法。佛法不是说人永远在顺境里面啊，佛法是。不管顺境逆境，我保持平静的心，希望回向给对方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感恩师父。我有一次去不丹，有一位老法师，像各位念的那个烟供仪轨那么短，嗡阿吽那样看卢海妙语清净此云供，是一位老法师。有一我在印度，每天晚上做，每天跟人家借一个地方，天天做。他就坐在顶楼的最好的房间，因为他是一个大和尚，人家供养他。他也发愿说：“哇，楼下有那个汉人法师这么认真做烟供，他也喜欢做。他说在不丹很少人做，做了都是几根草，没饼干。哇，楼下那个烧那么多，他很羡慕。他在上面就帮我一直念。那他也发愿说，希望有一天他可以跟我在一起。他就帮我写了一个最简单的短轨，他早就写好了，等着如果因缘成熟，他要送给我。他发的愿。”那后来有一次有一位功德主请吃饭，也请他也请我，他就跟我说了啊，所以他就说了这个因缘，所以他把那个仪轨给我了啊，所以后来我也跟这个老和尚说，哎呀，我把你这个仪轨推到全世界啊，你功德无量啊。那后来我好像一两年前我又去不丹，他写了很多类似这方面的仪轨给我，所以他又把他最好的很多仪轨又传给我，这个叫因缘啊，因为他也很喜欢做。然后呢，他就给我讲了一个故事，他说以前在不丹有一位修行人，天天做烟供啊，传这个仪轨啊。那后来整个月人都不见了，大家都以为这个人跑哪里去了，为什么不见了？当大家正在找他，就是从空中飞下来，又念出了这个短轨。所以这个短轨后来还有一个长轨叫三净烟供仪轨，变成在不丹很出名，包括在西京啊，大家都喜欢念这个，这是莲师的传承。后来那个老和尚给我说，我就是那个人啊，这是我跟他的缘。所以我原来这个也是我自己以前会的，所以我只是恢复而已。不然你就会想说，在汉人里面哪有一个海涛法师天天在推烟供啊？汉人没有推烟供的。但是这个就是我过去修行的仪轨的轨迹啊。但是这个对修慈悲心很有帮助。所以在藏传佛教呢，还有一个叫施食老人，就是各位如果你去大殿看，大殿外面就画一个老胡须啊，一个在那边布施水啊、布施食物啊给鸟啊。听说我就是那一个，所以我保证长寿啊！他们也叫长寿老人，就是很喜欢做这个事情。因为过去的习气吧，所以我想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因缘啊。但是无论是如何，我想成佛乃至安住在佛性，
这是最重要的。那我们汉人之所以吃素，就是按照这一部《放网经》，所以包括放生啊，因为这部《放网经》写的最方法最就近。那重点是倒数第三行中间，四菩萨应起常住。什么叫常住？永远不离开，永远安住。所以人家问佛陀说：“你住在哪里？”佛陀说：“我常住在示范住，就是慈悲心的意思，慈悲心。”所以佛陀不讲世间法，不是我住在哪里，你要关心的是我的心住在哪里啊。所以佛陀说他是常住慈悲心。那做菩萨，各位既然受菩萨戒，不能离开慈悲心啊，不能离开孝顺心。所以这个孝顺不是对父母来，而是因为慈悲众生，所以孝顺所有众生，方便救护一切众生。只要这只众生这个人在受苦啊，被杀，你都要想办法救他。所以请问，做一个菩萨可以去做判人家死刑的法官吗？那就不能做这个工作，因为这个法官就是在找理由把你判死刑，对不对啊？所以凡是伤害到其他生命的，你去做动物罐头啊，你去买卖毒药啊，你负责烧森林的啊，你负责去做渔网的啊，这些都是杀生，对吧？那所以做菩萨不能去做这些工作，所以菩萨要用各种方法救护一切众生。但是倒过来，自心快意杀生者啊，反自己放纵自己啊，认为去杀他很快乐，就像各位看到我嘿这样很快乐啊，技术很好嘿这样。因为那个时候因为没有悲心，就会这样做。那这样你就犯了断头罪了啊，如果不小心踩死了就不是。所以自己杀、教别人杀、方便杀、赞叹别人杀、看到别人杀还随喜，乃至持咒杀，持咒也可以杀人哦。以前密勒喇嘛尊者古时候的咒到现在也还有，持这个咒可以让别人神经病啊，起男女欲望啊，就像放蛊一样持咒杀。所以你要杀任何恶业，要有这四个缘合起来，有杀的因，有杀的因缘，有杀的方法，而且真的对方死了叫杀业，那你就犯了杀生了，有命的都不行，包括堕胎胎儿，包括自己杀，也包括自己杀自己都不行。这个树林叫鬼神村，你觉得这没人的、啊、政府的、啊、我就把那一棵树或那个花拔下来犯偷盗，因为那是鬼神的啊。所以各位永远记住，一个洞就有一个鬼神。你做个菩萨，你要了解大山、小河、小坑洞、大石头、小石头都有住鬼神在那边，你不能随便去拿它侵犯它。特别以前比较没这个，以前国家都认为反正国家任何东西你挖到的黄金都是国家的，不能常回私有。那事实上这些叫有主物，有主物啊。今天如果说这个国家宣布说这些都是你这个叫有主，你就不能拿，那何况是无形鬼神，包括别人去偷抢来的东西，那也是有主人的，你也不能分啊！一切财物一针一草不得故道，就是这个意思了。所以后面这句话更好，而菩萨应生佛性，各位本性里面就有这个孝顺性，这个佛性是平等的，是永远存在的，是没有分别的。所以而不能说这是别人的看不见，就像一个小朋友他爸爸做小偷，他爸爸就晚上拿了出来没问题，现在没人看到，赶快赶快拿。那小朋友就比着爸爸，你说哪里没看到，月亮在看。这个爸爸就起了惭愧心，就不偷了、啊、请问月亮里面有没有神啊？有啊，太阴菩萨，我们叫太阴娘娘，眼睛还特别大，意思吗啊，看得特别清楚。也有月光菩萨，跟月亮有种种的护法神，所以基本上这样都会让众生不欢喜的啊，何况因果躲不掉。所以应生佛性孝顺心，佛性慈悲心，
我们不能偷盗，还要常常帮助一切人生福生乐。做菩萨本来就应该这样，而倒过来居然去偷盗财物，那就犯了重罪了。特别是出家人这一段是比较，因为出家人不能淫欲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一切众生都做过你妈妈、你儿女，大部分很多是太太都是妈妈啊，所以或是先生是爸爸，因为这个父女母子那个关系很强，所以大部分都会来投胎又是夫妻，就是这样。但是如果你就近了解这个道理，你也生不起那个想法。但是有人你跟他讲，他造生这个想法，那是过去式啊，他不管那些关系。所以各位在这一点，当然佛这样讲，特别对出家人啊，自己淫欲，这个也不能自己淫欲，就是自我安慰啊，或教人淫欲，乃至一切女人不得故淫欲。所以有淫的因，有那个，还有那个缘，终于有个对象，还有去做这个方法，最后造了这个业。所以乃至畜生女、诸天鬼女都不行啊。所以有一个讲法说，那做梦怎么办？做梦有时候控制不了，所以在佛教有讨论，做梦如果犯也算犯戒啊。但是那一派讲法后来被否定，因为没办法，连做梦有些人都没办法控制，但是不是他故意的啊，他一睡醒他就有惭愧心。所以我讲到这个，各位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起心动念，你越精进，你越想利益众生，这些鬼神魔鬼啊就会故意一直来找你啊，所以甚至要破坏你的修行，就像三魔女一样。所以乃至畜生女、诸天鬼神女，你过去世的太太做天人，你过去的先生做天人，但是他天人还有执着啊。我认识很多老先生，他往生了升天，他都没走，他天天在他太太身边，干嘛？拉他一起去升天，他要拉他，他在等他，他还是没放。虽然对他是有一点天人的加持，太太就身体比较舒服一点啊，有天人的加持，但是万一他太太去不了天，那连这个先生都会拉下去。所以只能说一直劝他放下去极乐世界啊，除非你已经决心去极乐世界没有改变，然后你来带他去极乐世界，那还可以，对不对啊？但是问题是，万一他不去极乐世界，那你怎么办？这也不是你能够决定的啊，这是当事者的心态。所以无论如何还是劝他放下，但是这种情况都有，众生都是我们父母救度一切众生，要给对方是一个净法。就讲到过去是都是这些母女姐妹六亲啊，所以当然对出家人比较严格。那各位在家菩萨，你现在没办法，所以但是你受了菩萨戒，不是说不能跟先生睡觉，不能跟太太睡觉，是可以的，因为你又不是出家人。但是你要有惭愧心啊，思维空性，所以你没有享受这个淫欲，只是透过这个方便度他可以了啊，跟他亲切，希望他也能够跟你去寺庙拜佛啊，这边这个也是个方便，因为对你来讲这不是什么，因为你没那个心就好了。菩萨跟一般的修行者或罗汉不一样，菩萨是不但自己要这样，还要教人这样啊，你要想尽办法引导别人，各种方便去教人，不要妄语，讲真实语，多念佛，多诵经。所以本来要教人正语啊，不得妄语，什么可能又去告诉别人你去妄语？所以后面要有正语、正见，造正业，不能让别人去邪语、邪见、邪业。所以一切酒都不得买卖，因为喝了酒会造罪业，叫嗜酒起罪因缘。所以做个菩萨，应生一切众生明达一意，我们希望众生有智慧、光明、通达，了解万法。如果你给他酒，他就乱了。而反更深一切众生颠倒之心者，喝酒就会颠倒，就是菩萨重罪。所以若受菩萨戒佛子，自己说出家人或在家菩萨
或者